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茶，欢迎收听新一期的鬼话怪谈。未来几期都是全新系列，而且都很长，敬请期待。那咱们直接进入正题，来讲一讲发生在我身上的那些事儿。07年的时候，房价是最没谱的时期，我女朋友呢还整天盯着我要买房，可我拿不出钱呢，穷得叮当响。最后她看我没什么出息，就跑了。现在想想，跑了倒好，也不用跟着我受罪。后来吧，我就在网上无意发现了一套房子，真是天上掉馅饼，65平才要我22万，而且还是装修好的，这啥概念？这不就等于白捡了一个大便宜吗？价格我更是直接砍到了20万，房主也痛快，找了家中介公司就帮我们过了户，我也就顺理成章的成为了这套房子的新主人。等我搬进去之后，就有个邻居开始问我，说怎么这套房子你也敢买？这房子以前死过人。废话，哪家房子没死过人？邻居呢看我不以为然，又说这房子原来是租给一个女大学生的，可能是因为感情和学业的双重压力，就在房子里割腕自杀了。听他这么一说，我才有点犯毛。其实我本身不太信这些东西，平时也喜欢看一些鬼片什么的，心理素质相当可以。不过谁又愿意住一间出过人命的屋子呢？于是当时我就打电话给房主想退房，可人家一直关机。然后我又跑到那家帮我们过户的中介公司咨询，他们表示对这件事无能为力，房子是退不成了，钱也花了，而我只能硬着头皮住在里面，也不打算买个什么佛像啊、红绳之类的辟邪物，因为我觉得那完全是自己吓唬自己。到了搬家那天，我就把同事朋友反正能喊的全都喊到了我家喝酒，也算在这个屋子里冲冲阳气了，并且我还把凶宅这事儿跟他们都说了，但他们就开我玩笑，说如果真闹鬼的话，说不定还能和女鬼来个人鬼情未了。我真无语了。等他们一走，我瞧了一眼墙上的时钟，10点半，简单洗了个澡，我就上床睡觉了。但到了半夜，迷迷糊糊的，我就被一个奇怪的动静吵醒了。仔细一听，是个女人的哭声，特别凄凉，但我没往心里去，以为又是哪家夫妻在吵架。躺下后我也没了睡意，那哭声还在持续，吵得我心烦意乱。不过奇怪的是，那哭声好像很有规律，就跟录好了放进 MP3 里连续播放一样，一点停止的意思都没有。接着我就想到了这屋死过一个女大学生的事儿，我操，该不会真闹鬼吧？我是不敢往下想了，刚想抽根烟让自己平复平复，结果这破打火机死活打不着，连续换了几个都一样。最后我被逼的实在没了办法，又跑到厨房拧开煤气灶才点着，之后重新躺回床上，过了10多分钟吧，那阵哭声才渐渐消失。直到凌晨3点多的时候，我被尿憋醒，起身还特意听了听，发现没什么意外，又跑去厕所尿尿，但差点没把我吓死。别慌，我什么都没看见，当时我就站在镜子前，居然看不到里面的自己，镜子里只有白花花的瓷砖，尿也让我尿了一地，甚至我被吓得一屁股坐在了地上，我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站起来的。我想这一定是幻觉，一定是世界上根本就没有鬼，我刚刚遇到的肯定有办法解释。随后我慢慢站起身，好不容易鼓起了勇气站在镜子前，这下倒是能看见自己了，眼睛是眼睛，鼻子是鼻子的。我缓了几秒，定了定神，打开厕所的灯，啪的一声，新装的灯突然爆了，而且崩出来的碎片还划伤了我的脸。紧接着下一秒，大冷的天，我披了件外套就往外面狂奔。站在家楼下的时候，往上一看，厕所的灯亮着。What？ 不是爆了吗？怎么亮的？然后当天晚上，我就在同事家将就了一宿，说什么这房子都不能再住了，人家能卖给我，那我也能卖出去。于是我就把这房子以一种超低的价格挂在了网上，以求尽快出手。不过等来的都是中介公司的电话，劝我别做无良房主，他们都知道这屋子死过人，是凶宅，不会有人买的。而我呢，也不想再过那种以前靠租房度日的生活了。既然摊上我命中注定要住这间屋子，那我不认命又有什么办法呢？之前为了有属于自己的房子，我拼命攒钱，每天都会坚持在365天存钱计划里打卡，外卖也不用点了，都省下来存钱。终于攒够了买房子的钱，我还在手机桌面上建立了一个小组件，可以随时看到自己的存款进度。
看到离自己的目标越来越近，存钱也越来越上瘾。而且这款喵喵记账，无论线上线下的支出都会自动识别记录，相较传统手动记账，方便又容易坚持，还避免了漏记忘记。通过记账才能知道哪些方面需要控制，消费陷阱在哪些地方。像我之前就是每天一杯咖啡，偶尔一杯奶茶，出行基本都是打车，账单上的金额触目惊心。后面我消费时都会考虑值不值得，做了调整后，每个月能省下来1000多。所以管不住手又想攒钱的小伙伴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链接试试。之后我就开始向周围的邻居打听那个女孩的坟在哪儿，我想去给她烧点纸啥的。但可惜的是，周围的邻居没一个知道的，向物业打听同样一问三不知。一时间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了，死马当活马医吧。周末我就一个人去了趟寺院，顺便烧烧香。期间刚好碰见一位老和尚在念佛诵经，我就向他寻求帮助。老和尚呢，最终就送了一捆香烛，说每天晚上点上一根。我问这是为啥，他说这世上本来就没有所谓的鬼，人是由2部分组成的，灵魂和肉体，灵魂支配肉体，肉体消亡后灵魂还是存在的，所以点上香烛可以让人的灵魂得到安息。之后我就按照老和尚的吩咐，在家里点上香烛，又买了一个泥塑的菩萨，不管有没有用，总之能给自己心灵上带来一丝安慰。不过晚上我就发现了一些东西，是在阳台上的一个红色箱子里找到的，里面都是一些花花绿绿的衣服，一看就是女人穿的，样子还挺新。我想应该是那个女生生前留下的吧。妈的晦气，赶紧抱着衣服往楼下跑，想找个空旷的地方把这堆东西都烧掉。可谁知道刚要点火，物业保安就跑过来制止我，说这里是文明小区，不让在这烧。没办法，我只好跑到外面随便找了个地方，把这堆东西一股脑的全都烧了个干净。回到家后一进屋，我就看见那个泥塑的菩萨被摔成了稀巴烂，香烛也不知道怎么灭了。此时的我真的是感觉全身都被死死的捆住，不能动弹，想大声喊也喊不出声，并且腿还麻得没了知觉。下一秒，我耳边就响起了那阵毛骨悚然的哭声，伴随着哭声，就从我房间里走出来个女的，确切的说是飘了过来。虽然这是我第2次见她，但不得不承认，吓死我了。恐惧的同时，我也对她平添了几分好奇。她从我身边飘过的时候，我能明显闻到一股福尔马林的味道。她还是像上次那样飘向卫生间里梳头，但不同的是，这次我看清了她的脸，眼皮耷拉着，紫的几乎发黑的嘴，肿得特别厉害。之后我就准备尝试和她对话，主要是想知道她的坟在哪儿。正在我犹豫怎么开口的瞬间，电话突然响了，拿起来一看，我操，是那个该死的无良房东。赶紧按下接听键，里面竟然发出了那个房主的呼救声，听着还挺凄惨，隐隐约约好像一直在说什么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你之类的话，然后就是嘟嘟的挂断结束音了。而当我再次瞅向卫生间，那个女鬼已经不见了，只留下了一把梳子，上面稀稀拉拉的挂着几根干枯的黑发。第2天一早，同事看我都问，你是不是生病了？怎么这几天都魂不守舍的？那我总不能把这几天遇到的事儿跟他们都说了吧，这样一来我还怎么跟他们相处，弄不好工作都可能丢。于是我就把这件事儿毫无保留地告诉了那个当兵复员回来的同事，他倒是相信了我说的话，而且还建议我如果晚上再遇到，一定要留意一下一般是几点出现的，他有办法来帮我解决这样的问题。然后当天晚上我就看到一则新闻，说是河边发现了一具无头男尸，从衣着和身形上看，极有可能就是那个无良房主。这也太邪门了，这事儿绝对没那么简单。我呢，回到家，依照同事说的话，等待女鬼的到来。可我总有种感觉，那个女鬼好像并没有害我的意思。我几乎等了一整夜，她都没出现。反正这事儿吧，是给我的生活和工作带来了极大的影响。我的容貌也比以前有了很大的变化，更具老态了。朋友经常帮我介绍对象，但刚一见面，人家姑娘掉头就走，说怎么给她找了个小老头过来。到最后这整的房子卖也不是，租也不是，我属实是万念俱灰。当然我也想过一死了之，可一想到年迈的父母，自己就这样走了，他们怎么办？
现在每次回到那栋房子，几乎都成了一种煎熬。但毕竟家总归还是要回的。这一次我一进家门，看见屋里凌乱不堪，跟被抢劫了一样，随即我就打电话报了警。警察问我有没有丢什么东西，我仔细检查了一遍，还好存折、银行卡什么都在，也没什么值钱的东西了。就这么的跟警察一顿沟通，时间也不早了，躺在床上基本是秒睡。同时呢，当晚我就做了一个奇怪的梦，梦见我妹妹竟然使劲掐我脖子，想要把我置于死地。我被掐得实在喘不过气儿了，瞬间惊醒，就发现我的电脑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开机了，而屏幕上，妈的，不敢回忆，上面播的是上一次我和我妹视频聊天的场景。但最恐怖的是，我看见自己后面确实坐着一个看不见脸的女人。突然显示器随着一声闷响炸了，此时我的双脚被一双冰冷的手死死抠住，指甲陷进了肉里，鲜血顺着伤口缓缓流出。我知道那个女鬼来了，我就猛然想起同事说的话，此时的时间是11点45分，那个女鬼就从床底下爬出来，用那双耷拉的眼皮死死盯着我。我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挺过来的，反正等我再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竟然还活着，但显示器是彻底废了。我的脚踝处也像手腕那样出现了一些淤青，上面还有颗粒状的黑点。奇怪的是，脚踝处除了淤青以外，并没有伤口、血迹之类的。跑去医院去看，医生竟然说我是属于皮肤病，可我明明是骨头疼啊！医生呢就坚持让我去皮肤科看看，我可没那心情，就随便在药店买了盒皮炎平回家了。路上我就遇见了那个让我恨得咬牙切齿的人，那个傻逼无良房主。可是这个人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我没管那么多，直接快步追上，逮着这个人就是一顿猛揍。路人拉开后，无良房主还冲着我喊说：“你认错人了吧？你到底谁呀？你个垃圾，把钱还我！你卖给我的是他妈凶宅，缺德玩意儿！”无良房主仔细打量了我一番，什么？你是不买我房子的？怎么老的这么快？此时我只想退房，好不容易在路上遇到这鸟人，说什么都不能放他走，于是我就死死地拽着他，但没想到这货趁我不注意，一下子把我踹倒跑了，我肠子都悔青了，没招，认栽呗。回去的路上随便买了点菜，可到家吃着吃着，就吃出了好多根干枯的女人头发，给我恶心够呛，全吐到了桌上，并且就在这会儿，房间里又停电了，屋里一片漆黑，只有外面的月光透进来，我才能勉强看得清地面和墙。其实自从看见不该看见的东西，每次回家我都做好了充足的思想准备，因为随时都有可能小命不保。接着更加离奇的事儿发生了，手机铃声再次响起，我又听到了那个凄惨的呼救声：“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。”我一遍遍地问对方到底是谁，但等来的依旧是那个机械的嘟嘟声。与此同时，客厅的电视开了，这不扯呢吗？电不是停了吗？我不敢往下想，疯狂地过去拔掉电源，可电视非但没有关闭，还出现了这样一个画面：一个约莫20多岁的女孩躺在浴缸里，泪流满面，左手拿着一块刀片，在自己的右手手腕上狠狠地割了下去，刹那间血如泉涌。时间来到第二天，我上班的时候接到了一个对于我来说是天大的好事儿，去外地出差，这一趟至少得7天，就当是给自己散散心了。晚上回家收拾衣物期间，我就在衣柜里发现了一张2人合照，女的就是那个自杀的女孩，男的居然是一个和我长得很像的人，几乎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那种。我曾一度怀疑自己是不是有个孪生兄弟。照片的背面呢，写着这么一行字：此情此爱永不渝，摄于2006年6月5号。当我再把照片翻过来的瞬间，男的只看见一个身子，头不见了。去一边吧，我赶紧把照片往地上随手一丢，只求赶紧离开这个诡异的地方。我呢，这次出差是和那个当兵复员回来的同事一起，说了这么久还没说他的姓，他姓胡，我们都管他叫老胡。下午我俩就坐上了去外地的火车，我的心情别提有多好了，但好心情也仅仅持续了8个小时。坐在我对面的一个50多岁的妇女看了我一道，就很突兀地问我：
你家里是不是死过人？你怎么知道的？这大姐也没正面回答我，只是递给我一包茶，让我把这包茶泡了，还特意叮嘱一定要泡浓，越浓越好。我虽然感觉莫名其妙，但还是照着做了。然后大姐就说，趁着热连茶叶一起吞下去，冷了就不好了。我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想的，啥话都听，一闭眼就全给吞了下去，差点没被烫死。最后临走前，大姐又交代了一句，每天都要喝一杯这样的浓茶，不能断。之后我俩就下了火车，时间是晚上7点多，外面非常的冷，刺骨的寒风。由于我们本次的出差经费不够，所以只好和老胡2个人找了一家便宜的酒店住下。要么说人倒霉一直倒霉呢，刚进门我就感觉有点不对劲儿，我就感觉这个酒店在某些方面和我家的装修有很相近的地方，比如地板、卧室的墙砖，甚至连热水器都是一个牌子的。当然了，这也许只是个巧合。简单放完了行李，老胡就提议去街上逛逛。我当然知道他说的这个逛逛是什么意思，他每次出差都会找当地的特色体验一下，我呢是没有这个兴趣。加上酒店的暖气很足，我就躺在床上看电视。可过了1个小时，老胡都没回来。2个人出差吧，最好不要分开太久。我就打了个电话给他，老胡说他在理发，一会儿就回来了，我才稍微放点心。而电视上的节目呢也很无聊，实在是没啥我想看的，我就在房间里百无聊赖的溜达，还时不时的感叹这座城市天黑的也太快了，有种永远看不到白天的感觉。行人很少，公交车里的人也不是很多。我就从包里拿出了一桶方便面开始泡，吃到一半就听到老胡敲门的动静，跑去开门，外面连个鬼影都没有。我预感到老胡这么晚还不回来，会不会出什么事儿了？我就又给他打去了电话，无人接听，这不废了吗？当即我就决定出门去找他。等我回到房间去拿衣服的时候，就从衣服里掉出来一张照片，捡起来一看，是家里那张2人的合照。我确信出门的时候没带，那怎么会出现在这儿呢？我不敢在这屋待了，跑到1楼的大厅沙发上开始抽烟，同时也忘了找老胡了，光顾着发呆。过了没一会儿，老胡回来了，看见我坐在那儿就问我，你怎么不待在屋里啊？我说刚刚你打电话怎么不接呀？我以为你出事儿了。老胡掏出手机看了看，你刚才打我电话了，可我没收到你电话来信呢，连记录都没有。哎，老胡，咱俩回屋，我有事儿跟你谈。说完我就拉着他往房间跑。进屋后我就把合照的事儿原原本本的说了，他皱着眉头表示这事儿挺邪乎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正当我俩一筹莫展之际，我接到了妹妹来的电话。我说自己在出差，要7天左右才能回去，叫她好好照顾自己。可谁知道妹妹说出来的话差点没让我当场崩溃。她说在我屋前站了好久，听见有个女人在哭，她敲门也没人开，但洗手间的灯却一直亮着。我顿时就担心起妹妹的安危，千叮咛万嘱咐赶紧离开那栋房子。她还很奇怪我为什么这么着急，我就随便编了个谎言，说出差这几天把房子短租给了别人。可我妹妹这个人吧，是个喜欢打破砂锅问到底的人，她坚持说我是金屋藏娇，找了女朋友没告诉她。我也懒得解释了，主要是怕吓到她，就在电话里几乎用咆哮的声音才把我妹轰走。末了，我妹突然来了一句，哥，这屋里面怎么散发出一股怪味儿？我没搭理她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而老胡呢，在旁边正一脸铁青地看着我，脸色极其难看。老胡，你是不是不舒服？他咳嗽了2声，淡淡的说，啊，没有，刚才抽烟抽多了。但眼瞅着烟都烧到屁股了，他还没有察觉，我就提醒了他一下，他这才缓过神来，冲我机械性的笑了一下。真是令人纳闷啊，虽然老胡平时抽烟抽的比较多，可牙齿黄但不黑，怎么这一会儿功夫他的牙跟染了墨水一样？接着我就问他，老胡，你吃了没？他说吃了，刚才在外面吃的牛肉面。那我们这次干嘛来的？老胡说出差呀。我之所以这么问，主要是想证实一下老胡的神智是不是清醒，因为今天的他跟之前简直是判若两人，
平时的老胡精明干练，说话时神采飞扬，做事绝不拖泥带水。今天确实太反常了，加上天色也不早了，我俩都没接着这个话题聊下去。老胡则是去洗手间洗了个澡，等他洗完，我就一头钻进去也冲了一会儿，消除了这2天奔波的疲劳。洗完，我站在镜子前面，看着里面的自己，大有未老先衰的趋势，心中呢难免有一些悲凉的情绪。就在我准备刷牙的功夫，发现洗手台上有个木质梳子，上面还有几缕女人干枯的头发。这发质，这梳子样式，我懵了，啥也没管，直接回屋躺在床上。好在有老胡，才让我没那么害怕。半夜随着老胡的呼噜响起，吵得我根本睡不着。我就突然想起来那张2人合照，在地上找了半天，捡起来仔细看了看。相片中的女生样貌清纯，笑容甜美，男的戴了副眼镜，文质彬彬。但是在我目不转睛看的时候，我就总觉得那女生的面部好像瞬间扭曲了一下，男生的笑容看上去也似笑非笑的。我是真不敢再研究了，直接把照片扔到了旁边的垃圾桶里。最后还是勉强在老胡的梦话和鼾声中睡着的。不过我平时睡觉有个习惯，喜欢侧睡，手机就放在旁边，整夜开着机。在我处于半梦半醒的时候，就被一阵短信的提示音吵醒了。打开一看，中国移动，无语。但接下来的一幕让我直接滚下了床。本来我关着手机想翻个身，结果就看见老胡直挺挺地坐在床上，身体前后慢慢摇晃，手中念念有词，眼睛目不转睛地望着前方，并且他后脊梁上的衣服竟然湿了一大片。我当时的第一反应是他梦游了，完了我还不敢叫醒他，就掏出手机录下了眼前的一切。他就那么坐在床上，不停重复着刚才的动作。我呢，看这么下去也不是个办法呀，就战战兢兢的来到老胡面前，想听听他在说啥呢。靠近我才听到他嘴巴里稀稀嗦嗦的说着：“我对不起你，对不起你。”我操！我直接就吓瘫了。下一秒，老胡阴冷的目光瞬间瞅向我，我真的是身体一直在颤抖。但是老胡的状态虽然看着恐怖，可好像也没想害人的意思，那感觉就像是床上有个脑瘫的病人一样。我试着跟他沟通：“老胡，你能听到我说话吗？老胡。”叫了半天，他也没任何反应，我的胆儿就大起来了，开始摇他的身体。接触的一瞬间，我手上就透过了一股冰凉，几乎感觉不到一点体温。正当我想进行下一步动作的间隙，他突然伸出手，死死地掐住我的手腕，力量特别大。他盯着我的时候，我注意到，在他阴冷的眼睛深处，那个看不见脸的女鬼正在我家的卫生间里梳着头。此时的我顾不了那么多了，直接拿起床上的烟灰缸，用力砸向老胡的脑袋。老胡这才松开手，倒在床上。而我的手腕却被掐得几乎断掉，上面有5道明显的黑手印儿。我又怕老胡出什么事儿，就在他鼻子前面用手指探了一下，呼吸均匀，摸了摸脑门，体温已恢复正常。只不过这一次我把他摇醒了，醒来后他还特别不耐烦，说：“你有病啊，大半夜的你干啥呢？”我就把刚才发生的事儿和他讲了，谁知道他竟然一点都不惊讶，反而是淡淡的说了句：“我有时候的确会梦游，起先我老婆也很害怕，后来她也就慢慢习惯了。”我就问：“那你梦游过程中伤过人吗？”他笑了笑：“从来没伤过，要不然我老婆还能跟我过啊。”于是我伸出手给他看手腕上的黑手印儿，这下轮到他懵了，说啥都不信。还好我刚才一直有录像，就准备拿出来给他看，结果文件不匹配，无法播放。我在那儿按着按着，手机都死机了。老胡就说：“别想那么多了，赶紧睡觉吧。”这让我怎么睡呀？只好平躺在床上，望着天花板思考该怎样去面对这件事儿。而此时的天花板上有道细小的裂缝在不断的伸长，还没半根烟的功夫，就变成了一个篮球大小的窟窿，从里面掉下了一团黑乎乎的东西。我下意识的用手接住，转了个方向，人头，是我的人头。眼球鼓胀，挂在眼眶外面，鼻子已经被利器削了，嘴巴张得老大。随后我就昏死了过去。等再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就看见老胡在整理行李，看我醒了，说我昨天晚上一直在说梦话，害他没睡好觉啥的。
但我是一点听他磨叽的心情都没有。随后我用力撑起身子，看着周围的一切，主要是盯着天花板看，千真万确，上面确实有一个细小的裂缝，只不过并没有篮球那么大。我呢就开始努力回想昨天晚上发生的一切，先是老胡梦游，再是他眼里的女鬼，还有我自己的人头等等。不行，这事儿我必须得弄个明白。看着手腕处清晰的5个黑手指印儿，我就让老胡过来看，说这就是你昨天晚上掐的。可他就说，嗨，别提了，还不是你昨晚自己一直在掐自己，我看着都害怕，想帮你分开，没想到你劲儿那么大。这都什么跟什么呀？老胡，你逗我呢？我跟你说，你别吓我啊！你昨天晚上梦游了，你知道吗？梦游？我昨天一夜没睡，抽了一宿的烟，回去你看。顺着老胡手指的方向，烟灰缸里还真全是烟头。我因为害怕，实在没忍住，就骂了2句脏话。我操，你真别耍我，这不是小事儿，我真给你急眼了。他看我这态度，才第一次认真起来，问我昨天晚上到底怎么回事，你梦到什么了？还有，我真一宿没睡，你瞧我这黑眼圈。我仔细看了看，确实他眼圈底下黑黑的，眼窝深陷，熟睡的人不会是这种状态。我呢，冷静下来后就没再跟他继续争辩，他人品我清楚，是个直言不讳的人，不会骗我。哎，对了，我不是还有手机吗？赶紧掏出来，没有反应，死机。强制关机再打开，里面真的有那条中国移动的短信，以及那段无法播放的视频。后面老胡就下楼去买早餐了，我则是穿好了衣服，在阳台上抽着烟。随着一股寒风吹进我的脖子，大脑瞬间清醒了不少。抽完烟，我就去卫生间里洗漱，但我总觉得洗手台上好像少了什么。那个木质梳子呢？我上上下下找了好几遍，连根毛都没有。简单洗漱完，我意外地发现镜子中我的脖子上有一道细细的红印子，围着脖子绕了一圈。奇了怪了，老胡呢，这会儿也买完早饭刚回来，昨天就吃了一桶方便面，我是真的饿了，拿起包子就啃。我操，这什么东西？肉馅里掺着一缕头发。老胡见状拉着我就往楼下走，妈的，找老板去，这也太不像话了。到了早餐铺，把包子往案前一放，老板诧异地看着包子，连忙把伙计招呼过来问，这怎么回事？伙计也是一脸委屈，说我们这家店开了10几年了，第一次遇上这种包子馅里有女人头发的事儿，之后就一直在那儿不停道歉。但我深知这事儿其实跟他们没关系，索性就拉着老胡走了。今天呢，算是我俩正式出差的第1天，这里我有必要说一下我的职业，我是搞运输的，做的工作就是东奔西跑拉拉业务，勉强糊口。然后我们今天和客户见面，虽然业务谈成了，但是过程相当困难。其实原本跟客户已经在电话里把相关条款细节都谈好了，所谓的出差也就是跑过去签个合同，顺带游个山玩个水啥的。而不成功的地方就在于我谈吐各方面都很差劲儿，说话结巴，思维混乱，我自己都不知道是怎么搞的，魂不守舍。要不是老胡临危不乱，估计这买卖是彻底黄了。回去后他就跟我提议说，要不这2天咱俩在这多玩玩，反正合同也签了，不着急回去。我寻思了几秒，想到家里的房子，瞬间就答应了。第2天我和老胡2个人就一起爬了一座山，山叫什么名字也不知道，总之爬到山顶登高望远，这座城市的景色尽收眼底。不知不觉时间来到了下午5点多，天气开始转凉，等得我俩直哆嗦，只想赶紧回酒店。结果回去后，我们房间比外面还冷，貌似是暖气坏了。酒店派人来检查，也没检查出个所以然，没辙，最后酒店就给我俩换了一间房。其实换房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将自己陷入了一个危险的境地。酒店的人都感觉奇怪，这2天几乎是满客，要是平时有现在1半入住率就已经很不错了。反正一查空房，只剩下了一间408，而我家就住在4单元408号，这给我的感觉很不舒服。没成想，前脚我俩刚踏进408，后脚我就接到业务经理的电话，上来就直接质问我，你怎么把业务搞砸了？我说没有啊，合同啥的都已经签下来了。老胡接过电话也说没问题，业务经理那边非说我刚才给他打了一个电话，说生意谈崩了。
我无言以对。再说我编瞎话，也不至于拿自己的饭碗开玩笑吧。挂断电话，老胡一直安慰我，经理肯定是又喝多了。之后我俩就随便对付了一口晚饭，他照例躺在床上抽烟看书，我则是去了卫生间洗澡。一进去我就莫名其妙的头昏脑胀，站都站不稳，还是倚在门框上慢慢调整呼吸，缓了好半天才恢复过来。但怪事陆续发生，洗到一半我就发现我头发掉得特别厉害，手一抓能抓出一把。要知道我家族可没这个遗传基因。再仔细看手上的头发根根弯曲，像被人用手胡乱抓过一样。我也不敢继续洗了，简单擦了擦就准备出来。可老胡不见了，床上还有他的衣服和那本反扣在床上的书。大概过了半个小时，老胡才一身酒气的回来。我奇怪他干嘛这时候出去喝酒，刚想问问原因，他就醉眼惺忪的看着我。小刘，你背上怎么趴着个女人？我的妈呀！瞬间我汗都出来了。老胡的状态告诉我，刚才那半个小时他肯定喝了不少。我现在变得极其敏感，那老胡看到的到底是不是真的？我怕呀，就索性站起身，拿起外套往外走。逛着逛着就到了一个很不起眼的饭店。要么说这世上无巧不成书呢。饭店的老板娘竟然是我在火车上遇到的那位大姐。她看见我就问，你今天没喝浓茶吧？我这才想起来之前下车对我的叮嘱，不过我不明白喝浓茶的用意，就没接大姐的话，反而是她又泡了杯茶递给我，说茶有强心的功效，可以让人变得坚强，鬼怕坚强的人。短短几个字我就知道这是遇到贵人了，赶紧把这几天发生的事儿和盘托出。听完，大姐眉头紧锁，说我遇到的不是一般的鬼，这只鬼想要害我的话早就害了，他可能是想从我身上索取点什么。我就问大姐有没有什么可以破解的法子，她说没有。自古以来人鬼之间都在做着无形的斗争，这场斗争看不到摸不到，只有当事人才能体会，根本就没有破解的方法。那如果请法师做场法事呢？我这话直接给大姐整笑了，还法事，那些都是江湖骗子。接着我就联想到临出门前老胡看见我背上趴着一个女人的事儿，大姐告诉我这是真的，因为喝过酒的人如果在特定的场合下是可以看见鬼的。然后我就点了几个菜，一直跟这个大姐请教，最后喝了大概4两白酒吧，也算是给自己壮胆了，才迷迷糊糊的回到了酒店。加上酒精的加持，我睡得特别快。但不知道是半夜几点，我和老胡同时被断断续续的女人哭声吵醒了。我俩就起身去门外查看，这一看不得了，4楼的人全站在门口议论着什么。酒店的保安拿着手电上来寻找哭声的来源，后来才发现哭声竟然是从我们原来住的405号房间传出的。保安大哥呢，先是在门口喊了一句，谁在里面？没人回答，但哭声仍在继续。旁边几个女生呢，被吓得身子一直往后面缩，保安大哥更是只敢在门口悄悄，不敢进去。房间里的灯闪了几下，随后就灭了。我这时候就冷不丁的来了一句，这房间里面可能有不干净的东西。随后我就遭到了保安的怒视，我这才意识到刚才说错话了，因为这是开酒店的大忌，谁愿意自己开的地方里面有这样的事儿呢？这还让不让人做生意了？然后保安听我这么一说，估计也是怕上加怕，就掏出对讲机询问前台405房间，自打我们换房以后有没有其他人住进来。前台说没有。保安又用对讲机喊了另外几个同事上来，他则是自己一个人打着手电先行进去。住过酒店的应该都知道里面的房间格局，一进门右手位置就是洗手间，要么就是左手，往里走才是客房。保安呢就打着手电站在洗手间的门口，表情木然地望着里面，接着又往前走了几步，在房间里绕了一圈，什么也没发现，就用当地的方言说，怎么搞的，只闻其声不见其人呢？这时候其他的房客是坐不住了，大家都没有遇到过这样的事儿。旁边还有个大哥起哄说房间里有女鬼，大家快退房啊！眼见着事态没法控制，保安大哥就把负责人叫了过来。这个负责人其实就是老板，他肯定是不允许自己经营的酒店出这种事儿的。但说来也奇怪，自打老板上来以后，那
那个幽怨的哭声就渐渐停止了。最后老板一个人进去查看，查看完正准备出来，405房间的门毫无征兆的啪的一声关上了，老板被锁在了里面。按理说这种情况肯定要叫吧，或者尝试去开门，可是里面出奇的安静，保安喊了几声，里面的老板也没回应，他才意识到坏了，于是赶紧用身体去撞门，撞了半天，门都被撞得砰砰响，都没有一点反应。然后保安又叫了刚才那个起哄的大哥一起，还是不行。旁边的同事呢就准备报警，刚准备拨打110，门自己慢慢开了。酒店的工作人员一起往里面冲，我也跟着进去了，就看见老板笔直的站在窗前，大冷的天，窗户开得老大。等把人弄下来后，我看老板的表情非常呆滞，但身上没有任何伤痕，进去什么样，现在还是什么样，只是神志不太清楚。最后还是老板率先开口说的话，那状态我怎么看怎么觉得跟我白天一模一样，双手乱挥，口齿不清，思维混乱。所有人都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万幸人没事儿，保安就招呼我们赶紧离开。而我是最后一个出去的，就发现房门内侧早就被撞废了。带着疑惑，我再次回到了408号房。我问老胡怎么看这事儿，老胡却盯着我的脚问：“你鞋呢？”我低头一看，只穿着袜子，鞋哪儿去了？我明明记得出来的时候穿着的呀，该不会留在405了吧？于是我就向楼层保安说了一下情况，他同意我回去找鞋。我呢，硬着头皮又折回了405，老胡则是在门口给我看着。这一次进去不同往常，405的温差和外面的温差特别大。我在里面找了一圈没找到，但却在卫生间门口发现了一堆杂乱无章的湿脚印儿。我试着用手去擦，可怎么擦都擦不干净。凑近前面用鼻子一闻，一股福尔马林的味道。老胡站在门口看我没找到，就让我赶紧出来，他去夜市帮我随便买一双得了。然后等老胡帮我买鞋的功夫，我就躺在床上思考刚刚发生的事儿。那些湿脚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是人留下来的，为什么擦不干呢？酒店老板进去之后到底看见了什么？为什么会和我白天的状态一样呢？就在我冥思苦想的时候，老胡来电话了，问我穿多大码，想要什么款式。我说42，随便暖和点就行。说完就准备挂电话，可几乎是同时，我就听到电话里除了我和老胡的声音，还有第三个人的。那是一个低沉浑厚的动静，像是在低吼。说句难听的，声音有点像狗。我就问他，老胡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他顿了一下，说没有啊。我说你再仔细听听。谁知道他这回特别冷漠，又说了一遍没有，就挂断了电话。我自信自己耳朵没有任何问题，除非是我手机出了毛病。奇怪的是，10秒钟后，老胡的电话再次打来，刚一接通他就问，你穿多大码的？我大脑顿了一下，他怎么问了2遍？稍加思索，我察觉出事情的蹊跷，貌似第一通电话不是真正老胡打来的，而这通电话才是。于是呢，我留了个心眼儿，把这通电话给录了下来，并试探地说，你刚才是不是问过了？他说没有啊，我才到夜市。之后我就告诉他，说来你可能不信，刚才你确实给我打了一个，问我穿多大码的，10秒钟后你就又打过来了。这次老胡什么都没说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也就一根烟的功夫，他就提着一双42码的皮鞋回来了。我让他先坐下来缓缓，但他就看着我，问我刚刚怎么回事。我就把录音放给他听。你穿多大码的？想要什么款式？42，随便暖和点就行。哎，老胡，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？没有啊。你再仔细听听。没有。听完这段录音，我和老胡都傻眼了，因为蹊跷的地方在于，我录的是老胡第2遍打来的电话，而刚才播放的竟然是最开始的。再联想到出差后发生的一系列诡异事情，我告诉老胡，真的有鬼，而且一直在跟着我。我俩都不知道这个鬼的目的是什么，但与其这样被动，不如自己寻求破解的方法。我就想到了那位火车上的大姐，也许她可以帮忙。最后我和老胡穿好衣服，就往大姐经营的小店赶。大姐在听完我们的描述后，说唯一的办法就是必须了解这个鬼生前是什么人，为什么会死。
听大姐这话，我心里就更没底了。我们根本不认识这个人呢，先前还是凭借一张照片才知道这个鬼长什么样。大姐就让我把照片给她看，可我翻遍了全身都没找到。我这才猛然想起，那张照片好像让我扔进了405的垃圾桶里。来不及多想，我又跑回酒店，以最快的速度在垃圾桶里找到了相片。等交给大姐看过后，她先是抬头看了看我，又寻思了半天才说，这鬼就是冲你来的。还有，这女孩是怎么死的？我说听邻居说是因为感情和学业压力太大导致的。但大姐紧盯着照片摇了摇头，没那么简单，你和照片上的男生什么关系？我说什么关系都没有啊。起初我第一眼看到这张相片的时候也很恐慌，因为我和那个男的长得很像。大姐呢就叹了口气，说小刘啊，你唯一的办法就是得破相。听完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连忙问破相是什么意思，怎么个破法？大姐说破相就是让鬼认不出我来，可关键是用什么方法破呀？刀划、毁容？我压抑已久的情绪终于在这一刻爆发了，一拍桌子，破相不可能！如果命中注定该我倒霉，那我认栽，就算死也得让我家里人认出我。而大姐呢，心确实好，也是真心想帮我，并没有因为我刚才的失态生气。她就又问我，那你知道照片中的男生在哪儿吗？我说不知道。之后大姐表示，那自己对此事也没有更有效的方法。我和老胡呢，只能悻悻地回去。到了酒店，我俩同时放慢了脚步，因为此时的酒店安静的出奇。本来1楼的大厅这时候应该是灯火通明才对呀，但现在不知道是老板想省电还是咋的，大厅的灯全都关了。至于前台的2个女工作人员，见我们回来连头都不抬一下，电脑的荧光屏反射在他们脸上，显得惨白惨白的。我和老胡也没管他们，就顺着漆黑的楼道往上爬，边爬老胡边骂，他妈的，这鬼地方就不该来，咱俩明天还是买票尽早回去吧。我连着说了几声好，然后在我们路过405房间，里面黑压压的，也不知道哪来的风，把白色的窗帘吹得直飘。老胡呢，迅速打开了我们408的房门，紧接着我就看他惊恐地后退了几步。他这个样子我是真没见过，赶紧跟上去一看，我也被吓飞了。眼前那个女鬼就站在白色的窗帘那儿，轮廓非常明显，头微低，身体轻轻摇晃，手上还提着一颗人头。之后那个女鬼手一扬，人头就滚到了我面前，跟那天晚上我看到从天花板上掉下来的一模一样。人头切口处平整圆滑，像是用一种非常锋利的工具一下子从脖子上抹过去一样。然后这时候我也不知道哪来的勇气，那一刻双腿好像不是我自己的了，我直接冲到女鬼面前，瞪大双眼死盯着她，想跟她来个了断。看着她耷拉的眼皮，与其说是眼皮，倒不说是一块看上去发霉的皮肉粘在眼睛部位。接着那个女鬼缓缓将脑袋偏向我这边，伸出双手卡在我的脖子上。那一刻我除了感到小命不保以外，还感觉到了来自和405房间一样的冰凉。女鬼的手在一点点用力，我想反抗，可全身跟打了麻药一样动弹不了。老胡赶紧跌跌撞撞的跑回来帮我，可还没等接近，他突然大口吐血，一头栽倒在地上，而我也整个身体腾空，双腿乱蹬。那一刻我反倒是释然了，不再做任何挣扎，等待死亡的降临。我缓缓闭上了眼睛，窒息让我很快就昏死了过去。当然我肯定没死，醒来的时候我和老胡就已经躺在医院了。我心情大好，觉得这事儿也就这么结束了呗，就和他开起玩笑，哎，老胡想抽根烟不？但他估计还没从昨晚的惊恐中缓过神儿，问我们怎么在这儿。我长舒一口气，说昨天晚上真是太惊险了，一辈子难忘啊。老胡试着动了几下，看没啥问题，就坐起身子，揉了揉眼睛，继续问我，你脖子上怎么回事？我晓得肯定是昨天晚上被女鬼掐的留下了印子，于是就说，嗨，还不是那个女鬼给掐的。他不解地望着我，什么女鬼？我说昨天晚上我们在酒店408发生的事儿你忘了？老胡努力地回想了半分钟，说我就记得咱俩从那个大姐的店里出来以后就回房间睡觉了呀，还发生啥事了？接着我又问他，
那我们遇到女鬼之前的事儿你记得吗？这他倒是能想起来。然后我就趁着老胡再次睡着的时候，小声询问医生，他是不是大脑受了什么伤害？医生说他没有，一切正常，只是身体有点疲劳，需要调养些日子。总之啊，人没事就好。最后我披了件外套去上厕所，步履有些蹒跚，刚下地那一刹那，感觉腿的神经都麻了。心情大好的我准备来根华子，可摸了半天没找到烟，而且我还总觉得有什么不对劲儿的地方。相片去哪儿了？虽然照片与我无关，但感觉里面的男生就是我一样。等我上完厕所，老胡也醒了，他坐在床上和自己老婆打着电话，说这几天就赶回去，并且还对我说，小刘，你回去以后就先住我那儿吧，你那地方现在也不能住人了。可我怎么好意思给老胡添麻烦呢？他都因为这事儿跟我进医院了，我表示不用，这事儿我自己会处理好的。老胡也不强求，但他接下来的话让我全身颤了一下。小刘，昨天我买鞋子的时候好像看着你那张照片里的男生了。我一惊，老胡，你昨天晚上在大姐店里怎么不说？他精神有点萎靡，说在店里的时候自己根本就没想起来，真像，像极了。我问是不是长得像我，他点了点头，还说等出院以后要和我一道去昨天晚上的夜市找那个男生。我呢摇了摇头，这事儿就到此为止吧，我也不想节外生枝了。我和老胡的命能被保住，总算是不幸中的万幸。至于照片中的人出不出现，我觉得已经没有那么重要了。而现在最关键的是等老胡把身体调养好，赶紧离开这个破地方。我身上呢，除了脖子上的抓痕以外，其他地方都没啥事儿，所以下午我就办理了出院手续。回到酒店，我就问前台，昨天是什么人把我和老胡送到医院的？前台小姐就说，就是那个40来岁的保安。我又找到那个保安，询问昨天晚上的情况。他说在凌晨的时候听见4楼有异响，就赶紧跑上去看，然后就看见老胡倒地昏迷不醒，而我却蜷缩在地上自己掐自己的脖子。之后我还尝试暗示他昨天晚上有没有看见什么可疑的东西。保安摇摇头说没有。就在我俩谈话的间隙，酒店老板直接冲我来了，说自从我俩住进来以后，他们酒店就不断发生这些怪事儿，让我们赶紧滚蛋。我还不想在这待呢，不过我心中还是有很多未解开的疙瘩。保安看见的是我自己掐自己，可我和老胡却同时看见了那个女鬼，还有那个切口平整的人头去哪儿了？这事儿就真的像我想象那样结束了吗？带着疑惑，我提着和老胡俩人的行李找到了另外一家酒店，酒店名字叫做平安酒店，离医院不远。正当我掏出身份证准备登记，前台小姐却笑着说已经有人帮我订好了房间。我就更加纳闷了，这里人生地不熟的，谁会那么好心帮我们订房间？前台小姐表示自己也不知道，是通过网络预订的。我问有没有留下什么联系方式，什么时候订的？她说什么都没留下，凌晨1点15分订的。这事儿真的是越来越复杂了。凌晨1点15分，那不正是我和老胡从大姐店离开回到原来那家酒店的时间吗？本身我这段时间就怪事连连，所以我可不贪这个便宜，于是就问前台能不能不住那个人订的房间，给我另外再找一间。前台倒是个好说话的人，估计也是刚刚大学毕业，什么也没说就帮我换了间房。给我房卡的时候还向我介绍哪里有什么可玩的地方，比先前那个酒店的服务态度热情多了，而且房间也比原来那家大很多，朝南，光线充足，只是价格贵了点儿。到了晚上，我自己一个人吃好了饭，就给老胡带了他最爱的煎饼、豆浆，还有3两煎饺。医生说老胡身体底子好，康复的不错，我也就放心了。只是我总感觉老胡不像以前那么令人感到亲切，反而看人的目光冷冷的。我就又试着问老胡还记不记得凌晨发生的事儿，但他怎么都想不起来。也许他说的是真的，也许是他根本不愿意去回忆吧。等从医院出来，我就跑到大姐店里，因为过几天我就要回去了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个火车上遇到的大姐给了我很大帮助，总要谢谢人家。一见面，大姐看我脖子上有黑手印，就问我她来找过你了。我就把事情的经过这么一说，
大姐看我心态不错，还很认真地鼓励了我一番。小刘，你相信大姐的话，好人终归有好报。最后临走前，我才第一次问了大姐的贵姓，她笑了笑，你就叫我梁姐吧。做了简短的告别，我就往回赶。这几天真的是四处来回奔波。至于这座城市，给我的印象就是空气干燥，几乎没有降雨，山很多，山上也看不到绿色植物，全是石头，光秃秃的，没有一点生气。山很高，高的让人压抑，在夜色的弥漫下显得威严神秘。当我快到平安酒店，老远就看到一排排的警车，酒店门口还围着一群人议论着什么。警方拉好警戒线，不让其他人进出。我就瞧见里面的刑警正向一个女孩询问，女孩则是不断的抹着眼泪，表情非常惊恐。然后没一会儿，我就看见4个人抬着一块白布走了出来。这种情况分明是出人命了，我有种不好的预感，该不会又和我这事有关吧？为了减少不必要的麻烦，我还自觉把高领毛衣往上提了提，不让其他人看见我脖子上那明显的黑手印儿。等警方撤离了现场，我才从周围的人口中得知，的确出了人命，死的人正是给我调换房间的那个前台小姐。我操，这什么情况？真跟我有关？还是说仅仅只是巧合？我作为一个旁听者，在这群人中间听他们谈论前台的死因，有个人说可能是食物中毒死的，但立马就遭到了反驳。大家都是一块吃饭的，怎么偏偏他中毒，其他人就没事儿？又有人说可能是因为得罪人了吧，那为什么没有伤口呢？如果是被人害死的，临死前总该挣扎一下吧？你没看见那个前台临死前挣扎的状态都没有，头发整齐，衣服完好。这是发现尸体的清洁工说的。真想不通，好好的闺女怎么就莫名其妙死了呢？跟被人一下抽了魂一样。这话一说，大家讨论的就更激烈了。我就插了句嘴，你们这有监控吗？可以调出来看看。但酒店肯定是严禁谈论这些的，一个感觉像主管的人就让员工们都散了。后来我还是在路过他办公室听到的，说是录像里看到有一团漂浮的黑雾向那个前台靠近，随后前台就倒地，再也没起来。这也太邪乎了，秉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态度，我也没太管。回到房间，第一时间把门窗锁死，并把行李整好，随时准备离开。抽空我还给妹妹打了个电话，在电话中她说自己刚刚交了一个男朋友，等我回去的时候要介绍我们认识。我听着还挺高兴的，由于很久没和妹妹聊天了，我就想跟她多聊聊。可聊着聊着，妹妹的声音渐行渐远，越来越小，很快我就什么都听不到了。手机的电是满的，信号也是满的呀。随便吧，不管了，手机往床上一扔，换拖鞋，准备洗澡放松放松。要么说这家酒店条件不错呢，还配有大浴缸。我正泡着呢，耳朵就嗡了一下，听不到任何的声音。我就赶紧从浴缸里出来，站在镜子前，让嘴巴一张一合。好在听力渐渐恢复了，应该不是什么鬼呀导致的。等我洗完重新回到床上，该来的终究又来了。窗帘上面映射出一个人影，可我这是8楼啊，8楼。不知道是不是我已经无所谓了，从包里掏出一把水果刀就走了过去，猛地一拉窗帘，什么都没有。再打开窗户探出头，就只能看见街道上三三两两的行人。难道是我眼花了？关上房间，转身再猛地回头，果然发现在只有10公分宽的窗沿上有一双鞋底前半部分的黑鞋印儿，像是被刻在了上面一样。而且这鞋印儿我好像在哪儿见过，那纹路不就是我神秘消失的那双吗？怎么出现在这儿了？就这么的，我带着恐惧硬生生的熬了一整夜。第二天一早去医院看望老胡，他说我今天出院，下午咱俩就买票回去吧。看他这么着急，我出于关心问他身体恢复的怎么样了。他说即使没恢复好也得走了。而老胡呢，是第一次来平安酒店，他就站在酒店前面，仰着脖子盯着那4个大字，若有所思。我顺着他看的方向，那4个鲜红的大字和碧蓝的天空让我一时间有点恍惚。随后他就问我，小刘，你有没有过这样的感觉？有时候你眼前看到的和你现在所经历的，亦或者曾经看到的发生的，只是你已经想不起来是什么时候的事儿了。我点点头，的确有这样的感觉。那你想起什么了？
老胡没回答我，反而问我，昨天这家酒店是不是死了一个人？那女生是被一团黑雾杀死的。我好像认识那团黑雾。我都惊了，他怎么什么都知道？那团黑雾是什么？没等他回答，就看见老胡身子突然有点飘忽，差点晕倒。我赶紧过去扶他，很显然他根本就没完全恢复，脸上一点血色都没有，但嘴里却一直说着我看见过，我真的看见过。我把老胡扶进房间，让他好好休息，毕竟身体要紧，那些不开心的事儿就不要去想了。我马上去买火车票，你在这等我哈。老胡点点头，但视线一动不动地望着窗外。下一刻他又颤颤巍巍地走到窗户前面，不停地看，之后他就紧紧盯着一个点，眼皮半天没眨一下。我问他在看什么，他伸出一根手指指向窗外，黑雾。大白天的哪儿来的什么黑雾？我没看到啊。他表情太奇怪了，我怕他又有事儿，就直接给了他一巴掌，想让他清醒一下。没想到这招还挺管用，他很快就恢复了以往的神态，我这才放心，并且还特意走到窗前看看有没有异常的地方，就发现昨天晚上那个深黑色的鞋印已经消失了。我也没再多想，下楼赶去火车站买票，也是无意的一回头，老胡依旧直挺挺地站在窗前望着窗外。由于时间比较匆忙，我到了车站就给老胡打电话，让他直接过来，但老胡的意思是都要走了，还是得跟业务单位打声招呼。我觉得没问题，合理，就折回酒店和老胡会合，一起赶去了业务单位。他们看见我俩先是一愣，好像不认识的样子，这整得我俩都有点尴尬。然后其中一个人就问我俩，老胡、小刘，你们怎么还没走啊？我说我俩是下午的票。然后那个人就说，你们梁经理打了好几个电话给我，说一直联系不上你们，急得都快报警了。而且我打你们电话也打不通，也不知道你们住哪儿，你们呢赶紧先回个电话吧。我俩都懵逼了，因为我们的手机一直都开着机。老胡呢就拿起桌上的座机打了过去，能听出来梁经理也就是我们的业务主管是真着急，声音特别大，大到连我都能听到。他说，你们两个怎么回事？这么久都不回来，怎么你俩的手机都不在服务区？赶紧回来，公司还一大堆事儿呢。之后我和老胡就直接赶往了火车站，终于踏上了回家的旅途。老胡脸上的神情都释然了很多，而我还不知道前方会有什么样诡异的事儿等着。火车上，老胡和我又在西安区开始吞云吐雾。他问我，小刘，你回去后打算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走一步看一步呗。实在不行，我就找个师傅做成法事，不管有没有用，也算给我心灵一个寄托。火车上呢，我睡的下铺，老胡睡的中铺，我这怎么都睡不着。他倒是睡得挺香，很快就听到他在说梦话。但是说梦话不奇怪，我也听过。奇怪的是，老胡的梦话竟然是以女人的声音说出来的，声音尖细，含糊乎乎的，不知道在说什么。周围的人也被老胡奇怪的梦话惊醒了，大家都非常诧异地看向他。我推了推老胡，把他整醒。他看周围一堆人，就说是不是说梦话吵到大家了？我刚想接话，旁边一位大爷就说，你说梦话怎么是个女人的动静？老胡还有点懵地看我。我说确实，大爷没骗你。眼下呢也没啥事儿了，周围的人就重新躺回了自己的铺。然后老胡好像突然意识到了什么，表情逐渐发生变化，说，小刘，你刚刚在那群人中间有没有看到什么？我被他弄得一惊一乍的，什么都没看到。接着老胡执意走下下铺，在过道上寻找什么，我是拦不住他，最后还是列车员把他劝了回去。到了凌晨2点，我和老胡各自回到了家。楼道内的感应灯不知道什么时候不亮了，走的时候还好好的，我只能摸黑上楼。刚走到3楼，就突然窜出一只野猫，眼睛里发出绿油油的光，回头看了我一下，又窜出去好远。好不容易摸到我家楼层，拿出钥匙，凭感觉去找锁眼，但是就这会儿，外面的防盗门却自己开了，而里面的门也随着吱呀一声开了。我靠，这房子该不会遭贼了吧？不过即便招了贼，我也不怕，因为屋子本身就没啥值钱东西。我轻轻一推，房间里一片漆黑，日光灯闪了好几下才开，灯管的两端已经明显发黑了。我就去检查门锁，发现并无损坏的痕迹。
家里除了有点灰蒙蒙的感觉，没有其他异常的地方。房间里很安静，只能听见自己的呼吸声和墙上时钟的滴答声。随后我把包放好，又把手机放在离地面最近的插座上充电。老胡的电话也在这会儿响了起来。小刘，你到家了吗？啊，我刚到，咋的了？老胡说我也刚到，可我回家的时候总觉得后面有人在跟着我。哎呀，你别老吓唬自己了，这2天咱俩的神经都比较脆弱，没啥事儿啊。也许吧，那我先不打扰你了。挂断电话，把手机重新插上，楼上就开始有动静，好像是鞋底擦地的声音。我是毫无睡意，躺在沙发上开始猛抽烟，而楼上那个动静再次响起，隐隐约约还能听见马桶冲水的声音。一根烟抽完，日光灯又突然灭了，我也不想管，因为心里烦躁，再次点燃一根，微弱的火光竟然映照出一张陌生的人脸。不对，并不陌生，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赶紧把火机一扔，以最快的速度爬起来，将屋内所有能打开的灯全部开启，想寻找那张陌生的人脸。但很显然这是徒劳的，难道又是幻觉？可我这几天产生的幻觉还少吗？不由得我开始怀疑自己的大脑是不是受到了什么刺激。等第2根烟抽完，地下早已积累了一层烟灰，轻轻一吹，烟灰瞬间飘散。之后我就从卧室拿出了一条棉被，重新躺回了沙发。之所以不睡床，主要是因为我床单有点霉味儿，而且我还总结出，往往我越不想什么就越来什么。我希望快点睡着，可那破手机突然发疯般的响起，来不及多想，拿起一看，上面没有来电号码，接通后也听不见对方的声音，并且想挂掉也挂不掉，手机一直处于接听状态，上面的计时器还不停的机械读秒。吓得我赶紧把手机卡拔出来，无力地跌坐在沙发上。紧接着就响起了敲门声，是老胡。他说我在你这儿先将就一宿吧，刚才和老婆发生点矛盾。我就问他咋整的，一回家就吵架呢？他说是因为这几天老婆一直联系不上他，就以为他在外面乱搞啥的。然后我俩就有一句没一句的聊着，他还问我你屋里怎么不开灯？我说日光灯坏了，等我去拿根蜡烛。加上今天正好是周天，我想把这几天发生的事儿和老胡好好理理。随着蜡烛的点燃，我好像在老胡的脸上看到了刚刚那张火光映照出来的脸。他看我一直盯着他，问我看啥呢？我说没啥，就觉得你和以前不一样了，感觉你回来之后整个人都变了。可我也说不出来具体是哪里。谁知道老胡先是冷笑了一声，哼，我觉得是你变了，搞成这样还不都是因为你？陌生，眼前的老胡太陌生了。不过他说的也没错，的确是因为我才有了后面一系列的事故。我被噎得半天说不出来话，最后就跟他说，老胡，以后咱俩还是少来往吧，我也不想给你添麻烦。他猛吸一口烟，竟然特别阴森的跟我说了句，以后慢慢跟你耗。说完就自己一个人跑去卧室睡觉了。对于老胡的反常行为，我觉得有必要跟他老婆了解一下情况。打去电话，他老婆就说老胡刚一回家就一直在抽烟，我说了他2句，他就受不了跑你那儿了。那他除了抽烟以外还有没有做其他的事儿？没有，就让他在你那儿住一宿吧，他明天自个儿就回来了。挂断电话，老胡就在卧室里喊，快点睡觉吧，明天出去办事儿。我不解，办什么事儿？等到了第2天，令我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老胡的事儿竟然是逛商场。从我认识他那天起，他就从来没逛过呀。期间他买了一大堆的衣服裤子，说是有个朋友托他买的。可既然是朋友，那他为什么不自己来呢？老胡就让我别多问，急事儿。反正当天他大包小包拎了很多东西回去，但无一例外全是男士的衣服裤子，唯独没有买鞋子。老胡还在我身上比划了一下，自言自语地说，合适，应该合适。他的话真的是让我越来越琢磨不透了。老胡，你那朋友什么时候来取这些东西？晚上吧，应该是晚上。就感觉老胡说这些话的时候，眼睛里充满了期待，这些衣服好像是他全部的财产一样。他期盼归他，我心里可不期盼。然后我又打电话给他老婆，很快他老婆就赶到了我家，一进门就指着老胡的鼻子说，你出差这么久连个电话都没有，现在回来了却躲在别人家里，你这日子还想不想过了？我不过了，
咱们离吧。我看情况不对，赶紧当和事佬。老胡，哎呀，你就先跟嫂子回去吧，要不这衣服我去送给你朋友。老胡想了想，特意叮嘱我说一定要交到他朋友的手上。走之前也没给我留个电话，神秘兮兮的说，到时候你就自然而然的知道了。我现在对老胡口中的这位朋友是越来越感兴趣了，他朋友到底是何方高人？时间来到晚上8点，楼梯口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对着我们就是砰砰砰猛敲。来人的装束很奇怪，身上能包裹的地方几乎都被包裹了起来，我根本无法看到他五官。进屋后，来人也不废话，直接说把东西给我吧。虽然从身形以及声音上我无法判断他到底是什么人，只知道是个男的，但我有个感觉，这人我认识。在强烈好奇心的驱使下，我等他下了楼以后，悄悄跟在后面，和他始终保持大约20米的距离。那人呢，回去的路上还时不时的回头张望，最终经过一路的尾随，终于在7扭8拐之后来到了一个小巷子里。老胡的这个朋友就跟贼一样，钻进了其中一间屋子。我站在门外看外面的围墙不是很高，直接就翻了进去，躲在一棵大树后面观察这个人。待他脱去身上的伪装，我定睛一看，我操，好小子，是那个卖我房子的无良房主！我差点没沉住气冲上去揍他，好在我克制住了，我倒要看看他接下来准备做什么。约莫过了几分钟，他就把那堆衣服全都摊在了地上，随后一把火给烧了个干净。烧完还在那念叨，兄弟别怪我，这次说什么我都不能让他跑了。听他说完赶紧冲上去，他看见我明显愣了一下，但并没有太多反应。我就质问他，你为什么会在这儿？他还不紧不慢地拨弄了一下前面没烧透的衣服，冷冷地说，早知道你会来。那现在一个更大的疑惑放在了我面前，他和老胡什么关系？老胡为什么要买衣服给他？他又为什么要把衣服给烧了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怎么认识的？说。衣服是烧给死人的，我和老胡是当兵时候的战友，我们复员回来有一次喝酒，他就对我说了一件事儿，我就觉得他不是一般人。他说自己有时候会突然觉得失去自我一样，说出来的话和做出来的事儿并非出自本意。怎么的？你是说他口是心非？哎呀，不是，简单点跟你说，他经常被一种无形的力量给控制，而他自己又丝毫察觉不出来。等有人告诉他之后，他才会记起自己好像做过一些违背意愿的事儿。这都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我跟他同事这么多年，怎么没发现？但房主显然没搭理我说的话，依旧自顾自地跟我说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卖那套房子吗？就是老胡给我出的主意。我头都要炸了，越来越乱。那老胡给你买这么多衣服干嘛？你这么多衣服又要烧给谁？都是新衣服，也太奢侈了吧。房主这时候反倒突然警觉起来，说这个你还是不用知道了吧。他越这么说我就越想知道，你今天不把话说清楚别想走。最后在我的威胁下，房主跟我说出了这个惊天秘密，并且叮嘱我千万别要让老胡知道是自己说的。他说屋里死的女生的确是为情自杀，不过她是因为和老胡纠缠不清的感情才走上了这条不归路。那个女生也是为了能天天见到老胡才租了这么一套房子。话说到此，我的心里还是有很多的疙瘩没解开。照片中和我长得很像的那个男生是谁？为什么得是老胡买这么多衣服？烧这么多衣服又是给谁的呢？种种的疑团让我喘不过气来。我现在什么都不想去管，只想逃离这个地方。什么女的，什么老胡，什么房子，就连那个房主我也不想管，只是告诉他等我回来的时候再说。之后我就自顾自的走了，并买了第2天回老家的机票。我想让这些天的一切都能随着时间而消散。至于后面的事儿，我还能不能活着都是个问题。如果有机会能活着回来，我一定告诉大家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有喜欢的小伙伴，还请多多3连支持一下。如果有相关经历的，可以后台直接私信阿茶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